麻辣牛骨髓。真香啊。牛骨髓来了，巨型牛骨髓，这个大的我告诉你，骨髓其实是最少的。没有多少。这个好大一块，刚才都已经掉出来了。哎呀，纯牛油骨髓，带筋膜的，饿飞起来。哇，妈呀，最近怎么搞的，吃骨髓这么费劲，没有钱麻的劲儿呢。
牛骨髓。这还吸不出来了。我天，全是油！看完整的。全是油，哎呀！刚出锅的牛骨髓。哎呀，太香了！